你敢信吗？60多年前，美国差点炸掉月球，这听起来是不是像末日科幻大片的开场？但我要告诉你的是，这绝非虚构，而是真实存在于美国五角大楼绝密档案里的 A119计划。在那个冷战最疯狂的年代，美国真的差一点就亲手毁掉了我们的月球。今天，我们就来揭开这个让全人类脊背发凉的 A119计划。这事儿的起因是一场让全美国陷入集体焦虑的科技大地震。1957年10月4日，苏联成功发射了世界上第一颗人造卫星史普尼克1号。当那个带着4根天线的小球在太空中发出 BBB 的信号声时，整个西方世界都震动了。在那之前，美国人一直沉浸在老子天下第一的幻觉中，觉得苏联人连拖拉机都造不好，怎么可能在航天领域领先？结果，现实狠狠地打了美国人的脸。这种挫败感在当时被称为史普尼克危机。美国人不仅担心丢了面子，更担心苏联人的火箭既然能把卫星送上天，那是不是也能把核弹头扔到华盛顿？在这种极度的恐慌和自卑中，美国军方急需一个能瞬间扭转乾坤、重新确立霸主地位的大动作。他们觉得光是发射一颗卫星已经不够刺激了，必须得玩点更狠的，让全世界都能一眼看到美国的力量。于是，美国空军提出了一个大胆到近乎变态的想法：既然我们暂时还没法把宇航员送上月球，那我们就送一颗核弹过去，在月球表面来一场大爆炸。这个计划的代号就是 A119计划，全称是月球探勘性航行之研究。但剥开那层伪装的科学外壳，它的本质就是一个赤裸裸的心理战武器。负责这个疯狂项目的是当时位于芝加哥的阿莫研究基金会，领头人是一位名叫里奥纳德·雷菲尔的物理学家。雷菲尔后来在2000年接受采访时透露，当时军方的要求非常直接，他们根本不在乎这次爆炸能收集到多少科学数据，他们唯一的指标就是视觉效果。他们想要在月球上制造一个巨大的尘埃云，让地球上的每一个人，无论是躲在西伯利亚农场里的苏联农民，还是走在纽约街头的上班族，只要抬头看天，就能看到美国核武威慑的力量。在这个绝密团队里，还有一个名字你一定听过，那就是后来成为全球最著名科普大师的卡尔·萨根。当时的萨根还是个年仅24岁的博士生，正处于意气风发的年纪。他在团队里负责一项至关重要的任务，计算核爆后月球尘埃云的扩张速度和可见度。你可能会觉得奇怪，这样一位一生致力于呼吁和平、探索宇宙奥秘的科学巨匠，怎么会参与这种毁灭性的计划？其实，当时的萨根或许更多的是把它看作一个极具挑战性的物理课题。他甚至还写了2篇关于月球核爆后果的机密论文。谁能想到，这位后来写出暗淡蓝点，呼吁人类爱护地球的和平使者，职业生涯的起点竟然是帮军方算怎么炸月球？那么，这个计划到底打算怎么实施呢？科学家们首先面临的问题是，用什么样的核弹？最初，有人提议用威力巨大的氢弹，但很快就被否决了。原因很简单，当时的火箭技术还不成熟，氢弹太重了，根本送不到38万公里外的月球。最后，他们选定了一枚 W25 核弹头，这是一种小型核弹，重量只有100多公斤，威力大约是 1.7 万吨 TNT 当量，跟当年投在广岛的那颗原子弹差不多。为了确保爆炸效果达到最大化，科学家们甚至在月球地图上反复推敲爆炸点。他们最终决定要在月球的晨昏线附近引爆。大家知道，晨昏线就是月球上白天和黑夜交界的那条线。为什么选这儿呢？因为当核弹在阴影区引爆时，爆炸掀起的巨大尘埃云会被另一侧的阳光照亮。从地球上看过去，就像是在月球的边缘绽放了一朵明亮的火花，背景是漆黑的太空，视觉冲击力绝对拉满。想象一下那个画面，全世界的人在夜晚走出家门，看到月亮上突然多了一个发光的小点，然后迅速扩散成一团云雾。这在当时被认为是最完美的心理战武器。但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这个计划真的实施了，会对月球造成什么样的后果？月球上没有大气，
核爆炸不会产生像地球上那样的蘑菇云，而是会形成一个迅速膨胀的火球和尘埃球。那些带有强放射性的尘埃会散布在月球表面，甚至可能因为月球引力较小而飞向太空。说到这儿，我得问问大家，你觉得如果当年美国真的在月球上引爆了核弹，我们现在的月球会变成什么样？是会多一个巨大的带有放射性的陨石坑，还是会因为尘埃遮挡而变得暗淡无光呢？其实，就在美国人紧锣密鼓筹划 A119计划的时候，他们的老对手苏联也没闲着。在冷战那个疯狂的年代，只要美国想做的，苏联肯定也要做，而且要做得更狠。苏联的对应计划代号叫 E4计划，苏联人的逻辑更直接，也更具有战斗民族的特色。他们当时正在推进月球计划，也就是发射探测器去撞击月球。但苏联航天之父谢尔盖·克罗廖夫担心，如果探测器真的撞上了，地球上的人看不见怎么办？万一西方国家说我们造假呢？于是他也提出了一个方案，在探测器上装一枚核弹，撞击瞬间引爆，这样全世界的望远镜都能见证苏联的成功。美苏两国的这种炸月球竞赛，简直就是人类历史上最荒诞的一幕。两个超级大国为了那点虚无缥缈的面子和威慑力，竟然都把主意打到了月球头上。幸运的是，这个疯狂的念头最终并没有变成现实。那么，到底是什么原因让这些疯狂的计划在最后关头停了下来呢？首先是科学界的强烈反对。虽然雷菲尔和萨根参与了研究，但他们内心其实是非常矛盾的。雷菲尔后来在采访中坦言，他当时就非常担心核爆会永久性的污染月球环境。如果月球表面布满了放射性尘埃，那以后人类还怎么登月？怎么在月球上建立基地？这等于是把人类未来的后花园给毁了。科学家们意识到，月球不仅是一个发光的天体，它更是人类探索宇宙的跳板。如果为了眼前的政治利益而毁掉它，那将是全人类的罪人。其次是技术上的巨大风险，当时的火箭技术远没有现在这么可靠。大家可以查查那几年的航天记录，火箭在发射台上爆炸，在半空中解体，简直是家常便饭。万一载着核弹的火箭在发射台上炸了怎么办？万一它没飞向月球，而是因为制导系统故障掉回了地球，甚至掉到了苏联境内怎么办？那可就不是演习，而是直接引发第3次世界大战了。这种搬起石头砸自己脚的可能性，让军方的高层也感到阵阵后怕。最重要的一点是，美国政府后来意识到，炸月球这种事儿虽然能吓唬人，但名声实在太臭了。这不仅不会让世界崇拜美国，反而会让大家觉得美国是个不可理喻的疯子。相比之下，把活生生的宇航员送上月球并安全带回来，那种震撼力和道德高度，显然比炸个坑要高得多。于是，随着1958年 NASA 的成立，美国的航天战略发生了根本性的转变。A119计划在1959年被悄悄束之高阁，取而代之的是后来伟大的阿波罗登月计划。于是，这个计划在五角大楼的档案柜里躺了整整40年，直到2000年才被公之于众。而泄露这个秘密的人，竟然就是卡尔·萨根。其实萨根并不是故意的。他在1959年申请加州大学伯克利分校的一项奖学金时，在简历里列出了自己参与过的研究课题，其中就包括那2篇关于月球核爆的机密论文标题。虽然他没有透露具体内容，但这些标题已经足够引起有心人的注意了。直到几十年后，萨根的传记作者发现了这些线索，才顺藤摸瓜揭开了这个惊天秘密。当雷菲尔在2000年站出来证实这个计划的存在时，全世界都震惊了。人们很难想象，在那个看似文明的时代，人类的决策者们竟然产生过如此疯狂的念头。雷菲尔在晚年时曾感慨道：“我很高兴这个计划最终没有实施，否则我们对月球的认知将永远改变。”现在回过头看， A119计划就像是冷战时期的一个荒诞缩影。在那个极度焦虑和对抗的年代，人类的智慧有时会被恐惧和虚荣带偏。我们差点为了证明自己的强大而去伤害那个陪伴了地球45亿年的邻居。月球，这个在无数诗词歌赋中代表着温柔、思念和纯洁的星球，在那些冷战狂人的眼中，竟然只是一个巨大的核试验场。
这不禁让我们思考一个问题：科学的边界到底在哪里？当技术赋予了我们毁灭世界的能力时，我们是否有足够的智慧去约束这种力量？A119计划的夭折其实是人类理智的一次艰难胜利。它告诉我们，真正的强大不是毁灭，而是探索和创造。1969年7月20日，当阿姆斯特朗在月球近海基地踩下那个著名的脚印时，他带去的是和平的愿望，而不是毁灭的核弹。那一刻，人类终于用一种更文明、更伟大的方式回应了当年的史普尼克危机。今晚，月球依然静静地挂在夜空，它见证了人类最疯狂的念头，也见证了人类最伟大的跨越。它提醒着我们，科学的力量既可以毁灭世界，也可以点亮未来。关键在于我们选择如何去使用它。月球是幸运的，它躲过了那场核劫难，而我们也是幸运的，因为我们依然能看到那轮纯净的明月。每当你抬头望月时，请记住，那份宁静其实来之不易，它是人类在疯狂边缘找回理智的见证，也是我们对宇宙应有敬畏之心的提醒。宇宙很大，人类很小，但是探索星辰大海，我们从未停步。喜欢影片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哦。